嗨，大家好，那我们今天又要来开箱啦。那今天要开箱什么工具呢？给大家看一下，就是转床啦。这一次买的是8寸的一个桌上型的转床。那买的是这个 Asahi 这个牌子，就是跟我之前买的那个空压机啊，还有跟之前那一只红色的起子机都是同一个牌子的。那这个牌子呢，就是在网络上买的，它有出很多相关有的没有的，但是耐不耐用呢？我觉得目前我使用的起子机跟空压机呢，它的状况都是 OK 的，也没有遇到什么太大的问题。虽然说有些人说这个是烂牌子，但是我觉得起码它是对得起它的价格，它真的蛮便宜的这样。那当然跟大厂牌比起来，它还是没有到像大厂牌做的那么的精密，但是你只是做一些简单的东西呢，或者是不是说很精细的加工的话，基本上我觉得这个牌子算是 CP 值很高。那我为什么想要买转床呢？因为转床真的是很方便，之前我都是一直用这个。就是电钻外挂在这个架子上面，让它可以充当是一个转床。可是这样很麻烦，就电钻每次都要拔来拔去，加上说它这个冲程没有那么长，而且精准度也不是那么精准，加上说电钻它的速度是很高转速的，所以在那么高转速，有时候钻木头呢，钻太深的话，它会很热，摩擦力就会增加，所以那个扭力就会对那个电钻的机芯就是有时候会转不太过去，所以呢，我后来就是想要买一个转床，一劳永逸。那这次呢，就想说先买一个便宜的这个8寸的桌上型转床试用看看。那未来如果可能加工到比较大的东西，然后发现说，这个不够用，那我们再来升级到比较大台的转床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呢，就一起来开箱吧。打开呢，最上面就是它一个产品的保证书跟它的一个说明书。那这一种的说明书呢，里面全部都是英文的。这应该就是大陆代工然后贴牌的那一种白牌机了，所以这种就是外销到世界的这个型号，其实 Google 一下它有很多种款式，所以感觉就是贴牌的才会那么便宜。OK， 那这个是它的底座。那这个是它装船的平台，然后这个是它的那个手把的螺丝，然后这里有一盒，这个是什么？哦，这个是它装船的砖头。然后来看一下下一层，它的支柱，然后这个是它的马达本体。这是马达本体，然后上面就是贴了他们自己的牌子 Asahi， 感觉就贴牌，这个可以撕掉，到时候就把它撕掉，贴成涂就可以。OK， 那里面就没有了。那现在呢，我们一起来把它组装起来吧。这个底座。这应该是底座的固定螺丝了，那个螺丝直接锁而已。然后螺丝都还有一个那个垫圈，这样放上去。然后我们再用扳手再把它锁紧，现在先让它固定就好。好，底做好了之后呢，接下来就是这个工作的桌面。工作桌面我们来把它放下来，放到你要的位置之后，它后面这个可以把它锁紧。好，先这样。接下来就是这个啦。这个引擎主体，那这个洞这里把它卡下来，卡着，往
像也蛮简单的，就卡下来而已。它有附的这个六角扳锁，把这个螺丝锁紧就固定住了。有2颗螺丝，这里上下各1颗，把它锁紧。OK， 好，看起来还 OK 哦。然后我们接下来装这个它的把手。把手就是直接这样转进去而已。往这边，这个头就下来了。好，接下来就是这个头。这个头我记得看国外开箱的一种砖床呢，它这里有一个卡榫，好像要用一个榔头把它这样敲上去，它才会固定住。好，没关系，之后研究一下再来看怎么用。先把它大致上装好。那我们拿14号扳手把这个底座装紧。好，固定了。OK， 然后我们来看一下它这个砖床有什么特色呢？首先呢，先来看它的动力规格，250瓦，然后110伏特，60赫兹的。那它转速呢是1700转，然后呢夹头呢是夹13mm 的，它的砖的深度有到5公分，可以钻到5公分那么深。好，那它这个工作台面呢，也可以调整角度，这里有角度，那你可以调整这个工作的斜面，让它变成一个你要的角度，它就可以钻斜面了。然后我们来看一下上面它的这个变速系统。好，这个就是它变速的系统，还不错的是这个是铁的，应该是铝合金啊。那有的比较便宜的砖床呢，有时候这个是会用塑胶做的，那一种久的话可能会松脱，跟皮带的这个稳固性比较没那么好，所以这个虽然便宜，可是它起码还是用这个铝合金的，还 OK。那它这边呢有一个表，就教你说怎么调转速，还有跟你说哪一个对哪一个是几转，这样你就可以依据你需要加工的转速呢，然后来调整这个皮带的位置，让它转速符合你需要的转速。这样这个设计，这个怎么那么的妙嘞？这样就掉了，这什么设计？OK， 算了，这个小缺点，这里设计不好。哪有人家螺丝这个在里面，然后这样转的，这样很难锁因为你这样一压下来，它那个螺丝就被顶下去，就掉下去了。你看，又掉下去，算了。那它的开关在这，马达在这，然后插头在这。然后我们接下来就来试转看看好了。还有附一个这个在做家具的。OK， 那我们就拿一个木工开动的这一种来试用看看。好，我们的砖头已经固定了。那现在我们随便找一个木板来试钻看看。好，我们来开一下。哦，开始动了。看起来动的感觉是蛮稳的，那它的噪音呢也没到很大。对，那我们来试钻咯。
个孔洞很完美耶 ，perfect。接下来钻床好不好呢？有一个重点就是它这不是够垂直，所以要看它有没有够垂直呢。我们一样拿出这个，然后把它贴着。它如果是在领的位置呢，就代表它是有垂直的，有。它整个是在领的位置，所以它的垂直度呢是 OK 的。因为假如没有垂直的话，钻东西的那个精准度就会歪掉，就不准了。所以对钻床来说呢，垂直是非常重要的。以前在用这个的时候啊，那时候要钻孔很麻烦，因为电钻要一手压着来控制它的转速，然后一手再调整它那个压下去的那个，所以那时候就要两手并用，很难用。那现在有这个钻床之后呢，只要一手这样压，它就可以钻下去了。然后你自己可以调整这个平台的上下高度，来达到你要钻孔的一个深度，还不错哎。虽然这一台它很便宜，可是超乎我的想象哎，因为阿萨希之前觉得它那个空压机声音很大声，没想到这个还蛮小声的，还不错，赞。那这个它有5段调速，然后它的马力是1/3 HP 的。那我原本是想要买力山的，想说那个是台湾的厂牌嘛，再怎样就是比较有保障这样。当然力山的那个8寸那一台呢，只有1/6 HP， 从规格上看来是整整小了它1半的马力。但是这个实际上有没有那么大马力我也不知道啦，但是从规格上看，起码就是大1倍的马力，然后价格大概也是它的1半，所以呢，后来决定还是买这一台这样。好啦，那钻床我真的很想买很久了，那终于现在有钻床了，有钻床其实工作起来还蛮方便。好了，那希望大家喜欢这一次的开箱影片啦，之后呢再继续开箱新的东西给大家看吧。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